老爷，贺喜老爷。好说好说。老爷，你的升官发财指日可待呀。这话我爱听。老爷，这中原第一杀手和这个第一大盗啊，对，第一大盗都让你亲手给抓住了，你这是要升官发财，可别忘了我呀。你放心，我要是升官了，我这个位置就是你的。谢谢老爷。谢谢老爷。今天就是他俩被砍头的日子。嗯，这时辰也不早了，来，把他俩给我带出来。出来。走。别碰我。快走。我跟你说别碰我。跪下。哼，中原第一杀手今天就要被砍头了，害怕了吧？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喂噜啦噜。你也给我跪下。跪下。你今天也要被砍头，你忘了？今天你俩就要被砍头了，你们还有什么说的吗？哼，想我中原第一杀手，今天竟然和中原第一小偷一起砍头，真是奇耻大辱，毁我一世英名。不是，你的耳朵大便秘蛙是吗？哎呀，跟你讲过多少次了，我是中原第一大盗。行了，别啰嗦了，来，你把他俩给我砍了。是，斩。我砍。大侠刘邦。这是谁呀？大人啊。站住，你是何人？我向公瑾的砍头，请让我见他一面好吗？去吧，少说两句。谢大人。你为什么犯罪？为什么犯罪？为什么犯罪？相公，我今天来送你最后一程。这些日子你一定过得很不好，看你憔悴的样子，我都认不出你来了。娘子，我在这边啊。为什么犯罪？为什么犯罪？为什么犯罪？娘子，好丑啊！你滴到奶错了。我答应过你，要带你去看星星，要带你去看月亮，还要带你去那个马尔代夫一起去看海。我最不放心的人就是你。娘子，我对不起你啊。相公，你不要为我担心，我会过得很好。你不要再骗我了，你问我你怎么能过得好呢？你看你怎么不相信呢？我不相信，我就是不相信。文文，哎，来了。文文，来。哎。相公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拉豆的大公子，很有钱哦，也是我新认识的 K 兄。所以呢？你就不要担心我了，放心的去吧。为了你，我的人生会过得很精彩的。娘子，我们去度蜜月吧。好呀，去哪呀？都听你的。哎呀，又听我的，又听我的，又听我的。哎，相公，刚才你说去哪看海呀？马尔代夫。那我们去马尔代夫好不好？好，都听你的。哎呀，又听我的，又听我的，又听我的。娘子，别走啊！娘子，哎，庆勇啊，你能娶到这样的娘子，也是你上辈子修来的福分呐、啊。你砍了我吧。好，我这就成全你。来，把他俩给我砍了。我砍。刀下留人。这又是谁啊？等下跑过龙。老爷，我叫关羽，今天就要被砍头了，可否让我见他最后一面？去吧，少说两句。谢大人。相公，娘子。
相公，娘子，今日是你被砍头的日子。对啊，这是我特地为你做的，你最爱吃的饭菜。真的吗？真的。这什么菜？相公，今世能和你结为夫妻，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幸福。真的吗？你若走了，我也不想活了。娘子，别哭，别哭。哎呀，哎呀，行了，行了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要在那边秀恩爱？没有听说过秀恩爱死得快吗？哎，这都快掉了，秀一下不可以吗？娘子，徐母，勇勇。哎，琪琪，你们俩认识啊？我俩何止认识呢？我俩两小无猜，青梅竹马，一起上学，一起放学，一起玩耍，一起……别说，别说，你坏了！勇勇，我问你，阿江，繁花竹叶那一晚，你为什么没有来？都跟你讲了咯，我的爸爸妈妈不同意我们的婚事吗？周末你不要早讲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不懂。你走了以后，我随便找个人家就嫁了。我呸！勇勇，今日是你被砍头的日子，我也没有什么好送你的。我，少侠，我，走开！我的。勇勇，这是我特地为你做的，你最爱吃的饭菜。哎呀，不要拿了啦，你吃饱了再上路了。勇勇，琪琪，勇勇，琪琪，来世再做母亲。不着急，哎，娘子，娘子，哎，戴维啊，你能娶到这样的媳妇？也是你上辈子修来的福分呐、啊！我的，你砍了我吧！好，那快点吧，来，把他俩给我砍了！我砍！刀下留人呐、啊！谁呀、啊？老爷！小心点！你怎么来了？夫人生了！啊！夫人生了呀？对呀、啊。夫人说呀，今天啊是大喜的日子，不能砍头啊，晦气呀！啊，夫人生了，好好好好好，男孩女孩？男孩呀！男孩好啊，好啊，多重？六斤八两啊！六斤八两，好好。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是我夫人生了？是你夫人生的？那你高兴什么呀？谁的孩子都不一样嘛。我看孩子去，老爷，我们也去看看孩子去吧。对对对，我们也去看孩子。走走走，怎么了？砍不砍呢、啊？是啊，到底砍不砍啊？都走了，我们还在这边等着、啊。对呀、啊，我们要等什么？哎，不然我们也去看一下孩子去吧。啊，我们看孩子干什么？这么叫笨呢？我们去看一下孩子，我们给了一点红包钱。等一下大人一高兴就把我们给放了呢。哎，我说你才笨啊，我们都叫了，哪里还有红包钱给人家？ Kiki 哟，不然我们拿这个草去跟他换吧。哦，这个对，好好，拿这个，好好好吧，走，我们走。在场所有的朋友，再次响起你热烈的掌声。这是我们全体的所有的艺人为大家呈现的一个小品《刀下留人》，希望我们的朋友会喜欢，同样的也会满意。